都臭。这天气凉快，要是夏天的话，可能遭不住啊。夏天的话，在水里面泡起，那真的是胖臭。有时候是臭，有时候也臭。你看，咱们把这个油传起来，还可以炒菜。这豌豆筋今晚上不得行了噻。你们下面条的吧？下面条。还得洗下。哎，这个豌豆尖怎么是红的？全是油。这豌豆尖可以，好吃。嗯。哎呦，那是。大管子喜欢吃胖臭的，怕是不太会哟。给走手。他应该是去看电视去了。那是豌豆尖儿，是红油菜。豌豆尖儿。猪油嘛，在里。哎呀，我给大哥们看啊，这个是啊。这个是不是豌豆尖嘛？你就在那边。豌豆尖，不是红油菜啊。我就冷了头。不啊，你不管呀，喊你休息都嘛。怎么是红的？我也是这么说，我都没见过红色的豌豆尖啊。嗯，更好吃这个豌豆尖。嗯，说的是更好吃。没见过吧，大哥们？我也第一次啊，我也第一次见。欢迎夹得住啊！欢迎至尊，喊外婆给我留点种子。558大哥说的，应该留点种子。可以啊。没考的是没搞科技的原因。猪油太少了，可以了。现在是炒那个啊，炒油，这不仅有猪油，有牛油啊，什么油都有。真没见过，欢迎闷气甜大哥。感谢陶瑶的关注啊！要切它几下的。去，还放点福豆瓣啊，豆瓣酱。这味道就噌的一下就起来了啊，这味道。现在下入酸菜，弄得来啥子菜嘛？酸菜都不炒，就放火锅底料了，啥根做不来。闷气点大哥说的，酸菜都不炒就放火锅底料了，你哥说的啥根做不来。俺都不懂，他们是城市头的大厨。咱们农村都不懂，火锅底料不炒香，香味儿全是味精堆出来的。现在慢慢的在弄点。不是容县人口味，是的，是容县口味啊。火锅底料都不炒香，跟啥东西了？啥东西豆瓣儿都炒不好。油有点少。油有点少。油有点少啊。
这个口味吃起巴适得很，辣椒太少了，不少了，大哥们。三娃不要吃，吃了要拉肚子。我都吃了几次了，你哥没有拉肚子。感谢虎哥，欢迎虎哥，感谢虎哥送出的粉丝灯牌还有点亮粉丝团。咱们在做鱼啊，咱们在做鱼。今天下午抽水抓鱼抓的那个土鲫鱼，还有龙虾。感谢原来是你大哥送出的点亮粉丝团，欢迎九爷。那我晚上去不去？去哪里哦？木匠世家大哥，大哥12级灯牌都熄了，大哥。你喊他出街呀？啊？喊他出街。出街。啊。是哪个哟？老表啊？啊，你过来了。灯牌点起，木匠世家大哥，感谢九爷送的小心心。灯牌亮起噻！这样，你那天晚上冲的99度，你不点灯牌干啥子嘛？原来你刷个破脸机喽！欢迎用户424。他叫我出去，没有的嘛，我是欢迎了你的噻。先把水烧开啊，就可以放鱼了。这个鱼蛋呢？鱼蛋放进去了不？